们可以从背景的树木摇摆的状况就知道，很多办公大楼等现场大楼风切严重，传统设计巨马无法抵抗强风，且重量不足，导致于客户还需要绑链子来避免停车巨马被吹倒吹走。所以与客户讨论后，决定一次到位升级 LG 乐钢不锈钢巨马，来解决现场环境问题。LG 乐钢巨马重量高达15公斤，更是一般不锈钢巨马的7至8公斤。以背重以外，大平底设计更是能有效抵御强风摇摆效应。304不锈钢材质，满焊施工法更是经久耐用，大面积广告图面更能有效达到警示效果。现在更有美编免费排版设计，来图文就制作。快联系 LG 乐钢0222528872。